小白还是不行。哼，雅雅，你可以再夸张一点。就是啊，每次你的魔法都用不出来。我的歌声还是没有办法保护大家，就连最简单的家伙都做不到。小白，你真的觉得我可以吗？可是我……啊！那是……不好，是森林！这是……小白，要小心！小白，我一定可以的。小白，我们上吧。小白，危险！人都急了。小白，我哪里厉害了？我只是一直想着要保护你和我们的森林。我相信将来我也能够保护大家的。小白，等我的歌声能够保护所有人的时候，我想开一场属于自己的演唱会。你不想给门票，那当然不行。你不可以逃票哦。